大家好，我是你的好朋友阿芳。今天要跟大家谈的主题是甲木遇到甲木，甲木的团结，共创壮丽森林。我们都知道，独木不成林，单独的一棵树木无法形成一片茂密的森林，它需要与其他树木一起生长和交织，才能形成壮丽的森林景象。这个比喻可以应用于甲天干遇见甲天干的景象。两个甲天干的相遇有助于彼此更好的发展和成长，他们可以共同分享经验、资源和知识，形成一个更具影响力和稳定性的团体。甲木人之间会有更高的互相理解和共享的价值观，这有助于建立共同的目标和合作。他们可以互相支持、互相帮助，并在相似的特质和优势上形成更强大的团体。无论是在家庭、工作场所还是社会上，团结一致和互相支持是实现共同目标和克服困难的关键。单独的一棵树木虽然也能在风雨中勇敢地生长，但它无法形成一片茂密的森林。只有当多棵树木相互交织，共同生长，才能形成壮丽的森林景象。这也正是独木不成林所要表达的深层含义。人际关系和团体中的合作和团结才是实现更大成就和影响力的关键。在古今中外的文学作品中，我们不难找到许多关于独木不成林的警语。这句警语所要表达的深层含义，正是提醒我们在团体和社会中寻求合作、协作和共享资源的重要性。就如同崔四在答旨中所说的，盖高树弥林，独木不成林。即使一棵树再高大，如果它是孤立的，缺乏与其他树木的连结，便无法形成一个完整的森林。这句警语提醒我们，个体的单独性无法带来集体的壮大。在现代社会中，这句警语同样有着深远的意义。甲木人必须意识到，在团体和社会中寻求合作、同心协力和共享资源的重要性。只有通过彼此之间的相互支持和协助，甲木跟甲木才能共同建立起强大的团体和社会，实现更大的目标和价值，为我们的社会带来更大的繁荣和幸福。今天分享到此，你的看法是什么呢？欢迎留言、点赞、订阅并分享。